七色花。有个女孩名叫珍妮，有一天她迷了路，害怕地哭了起来。一位老婆婆看珍妮哭得很可怜，就对她说，我这儿有朵七色花，它会帮你忙。你想要什么，撕下一片花瓣，它就会照你的意思去办。你拿去吧。珍妮接过七色花，谢了老婆婆。她撕下一片花瓣，照着老婆婆教她的话说，飞吧，飞吧，让我带着面包圈回家去。说着，珍妮已经提着面包圈到家了。珍妮想把七色花插进美丽的花瓶，可不小心把花瓶打碎了。这可是妈妈最心爱的花瓶呀。珍妮撕下一片花瓣，飞吧飞吧，给我一只同样美丽的花瓶。地上的碎片又合成了一只美丽的花瓶。男孩子们正在玩到北极去探险的游戏，他们都不跟珍妮一起玩。哼，我自己到北极去。神奇的花瓣很快把他带到了北极。珍妮穿的是夏天的裙子，冷极了。她大声喊着妈妈，眼泪流下来，马上结成了一颗颗冰珠子。珍妮撕下一片花瓣，飞吧飞吧，快让我回家。珍妮又回到了院子里。珍妮看见邻居小伙伴有很多玩具，她也想要。飞吧飞吧，我要好多好多的玩具。玩具从四面八方向珍妮飞来，把整个院子都挤满了。珍妮只好又扔出一片花瓣，把玩具都收回去。七色花只剩下最后一片花瓣了。珍妮想，这一片怎么用，得好好想一想。她走到门口时，看到一个小男孩坐在门前的板凳上。珍妮很喜欢他，就扔出了最后一片花瓣。飞吧飞吧，让这小男孩能像我一样走路。说着，小男孩从板凳上跳了下来，变得又健康又活泼。他跑得真快，连珍妮也追不上。他们跑啊跳啊，可快乐了。星星银元。从前有一个善良的小女孩，她的父母去世了，除了身上破旧的衣帽和一块好心人给的面包，小女孩什么也没有。她只能四处流浪。她走啊走啊，遇到了一个穷人。那个可怜人对她说，行行好，小姑娘，给我点吃的吧，我饿极了。给你吃吧。小女孩把手中的面包全部给了他。谢谢你，好心的姑娘，愿上帝保佑你。又走了一会儿，他听到一个小男孩在哭泣。我好冷啊，谁能帮帮我啊？小女孩摘下自己的帽子送给了他。谢谢姐姐，好人会有好报的。她继续往前走，不知不觉天要黑了。有一个孩子没有穿外套，被风吹得发抖。小女孩把自己的衣服送给了他。现在她只有最后一件背心了。可是又有一个孩子向小女孩乞求，能不能
给我一件背心，我没有背心穿，太可怜了。的确很可怜，可我也只有这件背心了。求求你了，天上的神会保佑你的。小女孩想，天黑了，没有人会看到我，我可以躲在树林里。这样想着，她把自己的背心也送给了孩子。现在，小女孩一无所有，她又冷又饿，想找一个地方躲起来睡一会儿。善良的小女孩，我们来帮助你。有一颗星星落在了小女孩的身上，小女孩穿上了一件崭新的衣裙。接着，许多星星纷纷落在地上，变成了银元。小女孩捡起这些银元，再也不缺钱用了。